好，来，咱即马继续吼，来，即节课，咱得对即个法律的论述来探讨，总共有即六点。来，咱即马先来讲占领不得移转主权，这是伫1830年到1840年即个拿破仑的年代啊。这是占地为王，占到就是伊的。但是对迄阵开始啊，咱就开始研究这个万国公法。起先是由法国，来研究，换这个德国，了上尾也是美国来给，做一个较完整的，这就是。1898年6月12日，这就是美国占领的所在，古巴，由关岛、甲波多黎克、甲菲律宾、甲琉球、甲最近2003年3月20日伊拉克，伊拉克当时嘛成立甲要20个民政府，但是美国占领方一定承认一个尔，承认一个尔。来，这个是流亡的政府的定义，咱拄啊所讲的，这个是占领不得移转主权，就是这。如果哪会当移转主权，这拢叫做美国啊，安尼恁这安尼解释恁知啦，来，这个流亡政府的定义，就是对家己的领土流亡。到他国的领土，未当伫他国建立家己的主权。譬如讲，法国流亡伫伦敦，叫做法兰去伦敦，比利时流亡伫伦敦，叫做比利敦伦敦，韩国流亡伫中国的上海，这拢是城市，叫做考利亚上海。中国流亡政府在台北，Chinese is their government in Taipei， 这就是伊个全名，这就是伊个全名。流亡伫台北市，咱这等下有一个比例，我会比例一下互你看，这是2009年4月7日，咱伫美国个联邦高等法院，判决。本土台湾人无国籍，咱真是无国籍的。本土台湾人无国际承认的政府，本土台湾人还阁伫生活伫政治的联合当中，咱还阁伫选举。如果今日若单独国民党伊家选，歹势，伫这投票率降落到49%，美国伊就爱亲身出来处理。但是咱都无法度，所以讲国民党伊嘛足巧的，伊一定爱教恁台湾人来选举，安尼伊呾答辩选出来讲，我这个投票率有伫60%+以上，这台湾人还阁要我流亡政府管，这是咱拢唔知啦。其实马英九真，伊足早足早就知啊，伊包括。在2010年的6月29日，一克瓦签了一天，隔天伊本地无爱履行这个合约啊，但是无法度，这是美国逼伊签的，签了就作后悔啊，第四点就是台湾，要个是美军占领中，这美军军事占领啊，在旧金山和平条约的23条当中啊。美国是主要的占领权国，叫做 Police Occupying Power， 这是主要占领，这占领是一个占领者，就是美国总统。第五点就是美国的行政单位要主动协助原告的诉求，这个行政单位是什么人？这是美国的国务院。
哦，叫做行政单位。来，咱伫遮，我要甲恁做一个解说。哦，伫两千，咱拄仔是2009年的4月7日，吼、哦，咱伫高等法院的判决。啊，即卖咧，伫2009年的8月7日，美国的国务院放弃抗辩权。放弃抗辩权代表啥？已经输了嘛，对不对？来，10月7日，这最高法院判决搁置待审，这个 deny 伫汉文内底的英语疑点查出来是虾米货？叫做拒绝嘛，就是借口，吼、哦。但是恁爱知影，我嘛要伫遮，家己网顶真有在看的，哦，遮个网友恁爱听好。这个待审啦，这是一个伫军事法庭内底有一个迄、那个待用名词，吼、哦，伊这就是这个待用名词啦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讲，伊是这顶耐啊，就是待审的意思，就是等候咱台湾民政府准备好，搁再重新审判。咱即马上重要就是这4000个，诶，这个行政人员呐到，咱会要求美国法院重新搁再判决，就是讲。甲美国军事政府要求，人家的原告已经准备好啊！你爱将这个政权向中华民国摕转来，伫咱台湾民政府伫华盛顿 D.C. 遐设一个办公处，这个办公处叫做资讯委员，吼、哦，将这个移转转来台湾，哦，就是咱台湾民政府。安尼，这个部分，咁么人无了解，吼、哦，这个顶内这个，哦，应该有啦，听有啦，吼、哦。来，这个就是咱美国的国父华盛顿，哈、哦，就是华盛顿，伊伫1789年的7月7日，有向美国的国会，哦，借了2本册，经过221年。伊个基金会成立了后，由伊个基金会来兴哦，美国个国务院，其中的一本就是《万国公法》。哦，伫这个《万国公法》内底，伫美国个宪法内面哦，第6条有一个修正案。因为美国总统，这个华盛顿已经哦，迄阵已经做总统啊，有规定，你美国总统，你茫讲啊，我做了。竞选总统，我要安怎做，拢会使呢 ？No， 哎，有这个条约，这个法律的限制、的约束，哦，所以讲，这个万国公法非常重要。后来，这个战争法的，哦，战争法的体系，会当分为第一。1907年的《海牙第四公约》，海牙第四公约，哦，第二日内瓦和平公约，哦，咱拄啊迄个流亡政府袂当就地合法，这个就是伫日内瓦哦，第47条内底，哦，伊这有100几条的判例。第三就是国际红十字会的。总章程有关战争法的部分，哈，这嘛是100几条。我要直接甲大家强调的，这个红十字会、红十字会，这个不是伫呾伫战争的方面来讲。虽然啦，哈，大家毋捌参与过战争啊，但是咱伫这影片咧看的当中，这做兵包括一个军队，拢总有一个义务兵，哦。这个穿的衫拢有一个写一个十字嘛，哈，包括一个肩章，
拢有挂一个迄个十字，这个伫战争法内底有规定，因为这是义务兵，但是义务兵伊爱有这个责任，包括伤患、盟军也好、敌军也好，你拢一定爱救。但是这个伫战争当中，你袂当刻意去甲拍死，你若拍死，这个最高的这个指挥官直接就甲你枪杀啦。哦，这是伫这个红十字会哈、有关战争法的部分啦、啊。哦，这是部分。来，第四点就是美国最高法院的判例，咱拄啊迄个 deny， 就是伊的惯用名词，就是这个哦判例啦。哦，这是一个惯用名词。哦，来啊，第五点就是1904年的美国陆军总史。哦、有关战争法的部分有3000几条的判例，咱拄啊迄个占领袂当移转主权，哈、哦，占领袂当移转主权就是对这来，哈、哦，这种都是有根据的，拢有根据的。来，咱即摆来讲法律的台湾，甲政治的台湾，哦，政治的台湾就是伫台面下在讲的，法律的台湾。就是已经浮上台面了，在台面上来讲的，这就是叫做法律的台湾，包括咱已经去控告美国，哦，这个咱林秘书长定228个去控告美国的总统，就是奥巴马，啊，加这个国防部，加这个国务院，加呢司法院，哦，咱已经为控告这4个单位，哦，这就是拄啊咱的结果。但是政治台湾呢，这个流亡政府，哦，中华民国的顶头上司就是 AID， 啊 ，AID 就是民间组织。中华民国甲美国的国务院，吼、哦，因的关系非常好，啊，但是伊的顶官相共，吼、哦，拢是奥巴马。台湾民政府的顶头上司就是美国军事政府，其实。这个美国军事政府在美国的国防部里面是没有这个名词、哦、只有这个国防部这个而已，但是呢他如果一旦战争发生，美国军事政府就随成立、哦、就随成立、哦、这个大概在这里跟你说一个让你了解、哦啊、这个美国总统都相同，当时我们去控告的时候，迄阵拄好奥巴马也拄上任，奥巴马是一个人权的律师，伊上任就是好人讲个人权，用人权，咱毋是用政治哦，政治是伫美国内底，政治是免税，政府无得用过诶，哦，咱是用人权，啊，为虾米奥巴马，伊讲啊，我做一个人权律师，既然有人甲我过，哦，所以讲。在这个办事处，伊就叫迄个台办处哈、哦、来问入白宫啦，去甲伊问讲啊，这个瓦勒林这个是虾米人？结果伊慢慢呢，哦，啊，这是有透过有关单位，哦，啊来请示咱秘书长，包括希拉里在南海，伊所发问的问题。嘛是叫咱秘书长写的这個文章給他，给伊发文。所以讲，包括南海的问题，拢爱用国际法来处理。哦，国际法咱知啦吼，拄啊拄啊看过呢，这个国际法。啊，这个流亡政府哦，实在哦，敢要阁讲？哈、啊，大家有了解无？我是来。看了吼，拢会流目屎啦，真正的。卖讲啊啦哈！来，啊，这个五都选举，哦，这个流亡政府哈、哦，这个，您敢知啊？哦，高雄县合并高雄市，台南县合并伫台南市，台中县合并台中市，请问？台北县是安怎袂当合并伫台北市？
应该恁拢爱足清楚啊，有上过安尼基本的，恁爱甲足清楚安尼。这答案啥物话？唔知哦，好，无要紧。当然就是你唔知，恁当今日来遮上课。来，台北县甲台北市袂当合并，是因国民党在讲的，讲这人伤过侪，爱阁用一个新北市。请问，敢是安尼？台北县有日本的一姓无？日本是一亿两千几万呢？一亿两千几万人的人口呢？就是咱拄啊所讲的 ，Chinese is there, government in Taipei 啦。伊就是流亡来自伫台北市，所以讲袂当合甲台北县合并啦。这就是叫做流亡政府的定义啦。如果伊来当甲台北县合并的话，台中市、台南市、甲高雄市，伊拢总会当合并，这叫做就地合法啦。各位，安尼你有清楚无？应该爱足清楚的，这就是实质的理，足实在的咧。流氓政府袂当就地合法，这就是国际法规定的啊。所以讲，伊爱阁设一个新北市，原因就是安尼，吼、哦。安尼，大家你若有记咧，咱的心目中，咱的心内，咱有一个物件，吼、哦，啊，当人甲咱分享。啊，无你的台湾民政府啥叫做台湾民政，你嘛有拄下搞不清楚呢。吼、哦，啊，这咱拄啊有上过吼，啊，我搁甲伊加持一个，搁甲伊复习一个，这是蒙特公约内底有规定。国家的四个要素，你一定要有领土完整，吼、哦，一定要有领土的完整。第一，你就是要有政府；第三，你要有人民；第四，你就是要选举、制定宪法以及外交权。来，咱即卖来讲领土。中华民国，伊敢有领土？吼、哦，伊一定爱倒对金门妈祖，这当是因的领土，但是这毋是啊，吼、哦，啊有政府无？有，伊也是流亡政府，吼、哦，是流亡政府。第三，伊敢有人民？吼、哦，伊的人民是中国国民党遐无偌济。啊，咱拢咧甲因咧选举，哦，所以讲咱必须滴嘛，请你讲，这个67%，你若搁一个17%甲扭落来，剩49%，美国你就一定要亲身出来处理啊。但是咱有法度无？咱无法度啊。啊，国民党就该用一个1票30元，啊，拢咧选迄个30%呢？过去只政党票，一年50，4年多200元。你等于你去投票，你甲转一票，你还了230元呢。哦，所以讲蔡英文609万，1亿8000万地，你拢唔敢甲讲安怎，你嘛袂使叫伊关出来，伊嘛无可能关出来。啊，马英九嘛相共，2亿1000万，伊嘛是地收收。看咱有法度伫今年，这个721甲伊动起来袂？哦，这个年底，阿嘛希望咱学员回去，你一定爱较用心诶，甲这亲戚朋友，哦，一定爱甲伊鼓舞。哦，我记一个咧啦，伊若咧讲，哦，这是我的经验啦，吼、哦。为虾米？台湾民政府足侪人讲是诈骗集团，你会当甲讲啊？哦，你去内政部的反诈骗集团165，你拍电话甲问啊，伊就甲你回答啊嘛。啊，伊会甲你讲安怎？伊讲那个非法组织，啊，你若是非法组织，我请问你，你会当甲处罪啊？啊，是啊，他唔敢。咱楼卡下面遮，哦，
哦，这个就是南崁的这个派出所的分局，分局所啦。爱他们来处地，在阮一个东心，咱的东心啦，伊的后生，正目前伫流亡政府的调查局内底，在做调查员。你敢知影调查局在创啥物货？各位敢知影？知啦吼，伊甲因爸爸讲安怎呢？台湾民政府是合法的组织啦，是合法的啦。如果那无合法咯，恁干有他伫遮安然无恙？伊的后生甲因爸爸讲的呢，这敢会骗的？袂嘛？啊，这就足侪事实的咧，互咱大家做一个参考，啊嘛是实实在在。咱是合法的，但是是因为咱有合法，惊，但是足侪无合法的。后迄个请一张身份证300块，啊，这个300块伫国外袂用得的，安尼你也得请。哦，迄只听来气死的呢。哦，来，我正要讲就是这个啦，哈、哦。台湾唔是台湾人的台湾。这个台湾啊，听好哦，哦，这个主权建构的时期是一个政治的体制，这叫做皇权体制，甲民主的体制无同。台湾是一个主权，是国家对国家的谈论呢，啊，咱是属于皇制、皇帝制啦，哦，美国。是属于民主的国家，咱是属于帝制的国家。版图之大，莫属黄土。你土地阁安怎较济，拢是皇帝的。哦，所以讲秘书长在讲，台湾唔是台湾人的台湾，就是伫遮啦。啊，你若是主权在民，就是民主体制，像美国主权在民。伊会当安怎讲？美国是我美国人的美国，对不对？即句这是正版的，伊主权在民嘛。啊，这地都我的，当然我讲我的嘛。但是呢，咱伫国内，吼、哦，这唔是台湾，是咱国内。咱来买厝、买土地，请问恁客啥？各位？您提啥物话？所有权嘛，您是这个所有权，就是政府的机关甲机关在谈论呢。安尼您听好无？哦，这叫做国内的三权，咱只有所有权尔，咱无领土的主权。哦，所以讲，台湾唔是台湾人的台湾，是伫遮。哦，啊，这美国伊拥有是占领权，伊无台湾的主权。哦，这啊足清楚呢。你若法律无清楚，你会搞搞无啥啥。哦，啊，我伫这节课我有甲你拢分析甲足清楚。咱甲中国的部分，咱甲日本的部分，咱甲美国的部分，咱甲美国的部分较简单，咱甲过尔。但是咱甲日本的关系，因为咱。台湾甲朋友，这个土地啊，是史无前例。经过殖民地，经过万国公法，经过战争法，是非常非常复杂。啊，这要靠啥？靠法律，靠逻辑。你茫看咱后边，咱秘书长那本的《新台湾论》，那本《新台湾论》啊，是整个那本这拢总是歪的，拢总是逻辑啦。啊，咱无迄个逻辑性啊，咱嘛想无啊。哦，譬如讲，为咱的子女，若去到外国要留学的时阵，教授伊袂甲你讲答案，伊只会甲你讲议题尔。哦，譬如讲，这个台湾民政府标题哦，你啥叫做台湾民政府？你爱图书馆吹呢？啊，要安怎找？
台湾民政府的原文啊，就是台湾列岛美国民政府，但是安尼足长啊。台湾民政府你都搞不清楚啊，佮你讲到对美国去，安尼就无啥啥。哦，所以讲咱当时成立的时阵是台湾平民政府，但是美国有甲咱讲，咱在座有人签着台湾政府的身份证啊吗？有无？有啦吼。迄、那个台湾政府的身份证，就是因咱会接到政权，所以讲美国讲你免阁换，哦，你免阁换。啊，但是你要甲人讲的时阵，你一定爱讲伫台湾民政府的架构下，哦，伫台湾民政府的架构下成立台湾政府。啊，咱即马已经伫试行运作，哦，咱即马就是试行运作，咱有中央、中央的政治局、甲中央事务局、甲中央的决策委员会、甲参议院、众议院、甲乌云部队，咱即马所受训的，都、就是要来接政权，啊，要向上接，敢是向中华民国接？唔是啦吼、哦，向美国军事政府接政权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伫遮，大概咱甲看一下吼。来，咱的劳工保险的七条外，遮有分啦。这就是金门大学，就是中华民国的行政长官公署。这个后边吼，伫伊的囝，这个还佫一栋诶。啊，金门即目前几千人，两三千人尔呢。啊，去到即间学校，吼、哦，即若来咱遮毋知偌好咧。哦，啊，即拢咱的钱，拢咱的税金钱。遮就是平潭，平潭啊，你眼前甲看吼，这是沙漠呢。迄个蓝你敢知影？山峰啊，山峰。峰顶悬一支山，迄念做蓝嘛，吼、哦。啊，你甲看，这看起来安尼一片，啊，起家安尼，这个做成啥？杜拜啊，这开有够侪钱啊，这拢开咱的税金钱。因为我足无爱讲这啊，啊，但是话吼、哦，伊嘛是来讲啊，你拢乌白讲啊，太有影。这个眼见为凭啊！哦，眼见为凭。那边讲伤济都无路用，咱都不会多要讲，这是要创啥？这啦，我拄仔咧讲的血灵啦，回乡变聪明，风力发电金最佳的选择。风力发电，第一你要用发电，这个发。这个吼、哦，一支发电机多好，台票一亿啦。啊，伊伫下面装装诶，用吊车吊起，一支两百万台票。咱诶核四啊，核一、核二、核三，这拢是伫美国伊原装做较好，会当开始发电。国际标多好七百亿，核四是当时开始动工诶，各位。记好，1999年的3月7日开始动工，伊的预算偌济？1700亿，这个1000亿啥一堆？大家分嘛。啊，你阿扁啊，当时是那两粒枪子，就是因为这个核事的问题，挡到人的财路嘛。你甲想看，安尼个一中算了。一个变得近3400几亿啊！这个叫做前坑啊，核四叫做前坑啊。哦，啊，这怎样了吼？卖看这，这个吼、哦，咱今要讲的就是有关经济的问题。哦，这个苏格兰经济
学家哈，伊个经济学家叫做亚当·斯密，哦，这个足厉害。这是经济学内底哈，你甲想，这个国家经济要好歹，这是甲经济是完全息息相关的。来，咱大概甲看这个图样哈，这个有一个抛物线哈，这个就是负数嘛。付出你一定要到有一个percent，到这就好定位啊！你唔好一直起嚟，一直起嚟都好通货膨胀。哦，到这个点这开始萧条，了慢慢衰退，这个叫做经济循环，就是经济循环，超三十年，伊就是安尼慢慢慢慢个落来。啊，若无你拢一直通货膨胀，一直起哩，一直起哩，到尾啊，有个国家就拢总败去啊！哦，这经济循环这个介重要。来，这个是伫我2012年啦，哈，2012年，台湾民政府这边上侪人，220个，哦，过伫靖国新社。这摆咱的英灵，吼、哦，我的三姑在伫内底。这个靖国神社的外殿，咱是伫遐彩排。这个，这个我都伫这个高沙组的这个，因为这看个看无啊，我对相片看无，啊，结果吼、哦，我都来伫这个迄、那个高沙组的伊遐吼，都有两个家模，啊，我当然讲啊，这个就是我。吼、哦，啊，无你这到尾大家拢相共，你要买来看，哦，所以讲我啦，当下甲阮囝讲，啊，这是爸爸，啊，我就伫遐尔，哦，啊，这拢咱台湾的兄弟，哦，这是有够芳，这拢规矩拢好好，有需要吼、哦，咱啦高级班上完，因85已经无啊，好、哦、啊，85遐是42多，我啦讲伊啊，听这42多，我就分伊啊。啊，今年可能过年较冷，下到1度、0度，哦，还是2度，安尼较好，遐气温较好，咱穿西装，这就是以后咱台湾民政府的制服，包括咱迄顶帽啊，咱穿过。我伫靖国神社出来的时阵，因遐的人民啊，伫徛伫遐跟咱行咧，为什么？因一世人无可能去到靖国神社的内殿，为什么咱才会当入去？因为靖国神社有三种人入去在拜呢。第一就是天皇，第二就是国会议员，第三就是管市长要交接。这三种人会当入去呢，其他因民众拢伫外口，外口遐拜，按无家乡。啊，阮迄边要入去，是伫这个这外殿啊。啊，阮伫对镜入去的会议室，啊，那个对会议室吼、哦、有一个门，阮那个对遐落。啊，因为我嘛头一班是，我也唔知啊，我那穿一双鞋啊尔。啊，迄天拄啊下晡0度，佮兼落雨，所以惊伫个房啊里吼，啊，脚底安尼冷。伊皮皮抓规身躯都拢总练起来，但是去到内殿规礼拜都是无共，因为我拢伫遐哭呢。哦，因为阮娘吼足思念阮三姑啦，因较早的人啊，诶兄弟姊妹的感情是比爸母照顾因的感情搁较深，因为日本时代。迄、那个年代，时段拢生生，吼、哦，阿个小块会行，就是拢个大兄大姐在顾，吼、哦，所以讲有一句长兄若父，就是底下来，阿、啊、兄哥拢爱照顾小弟小妹，甲独立。阿咱真嘞，你甲看咱真嘞社会，哦，所以讲，因为嘛68年无人去甲找见嘛。多我伊个卫星个新闻去甲找见，哦，啊，这个，吼、哦，恁阿是哦，
恁若行过这个二点桥，恁就过达啦。要去皇宫，敢有随便人就当入去吗？无可能，因为咱这个明仁天皇，哦，伊这伊的年号叫做平城啦。我拄仔有讲过哦，平城按的皇纪是2673年，哦，因的皇纪，哦，啊，这足水的呢。这个去吼，啊，甲这个就是第一个大门，啊，迄大门哦，爱五个人杀开，香槟。啊！入去个一个小山轮啊，才行过二点桥，才行过去皇宫。哦，阮是哦，拢伫天龙的头前呢。哎，足快，30000+个，我每落来拢用 A 呢，根本你就免行。啊，规个拢种人看，拢像狗遐呢。啊，下面那个排，阮是排伫10:20，爱讲6分钟呢。阮7:30就要赶呢，有够赶呢。哦，啊，咱拢是先遣部队，啊伊。11:20搁一班，啊下晡3:30，啊咧，都伊迄个迄工接收的人都有三个行程，吼、哦。来啊，这个伫靖国神社的正手边入去，就是个游旧馆，就是因的博物馆。啊入去上头前，这个就是临时战斗机，哦，迄阵伫咱屏东，阮屏东的屏东机场。哦，就是伫这个菲律宾的克拉克机场，将麦克阿瑟的100+几架的战斗机，就是对阮屏东起飞，将伊100+几架拢甲歼灭。所以讲，麦克阿瑟一世人上界讨厌，就是台湾人。哦，上界讨厌。啊，因为这个零式战斗机的这个电管是用茶做的。所以讲较轻，爱底油底较济，所以讲伫屏东飞到菲律宾。麦克阿瑟讲起来看，伫伊的回忆录内底啊，啊，这是对飞行机。即卖来部下甲讲，啊，这都台湾，哦，日本台湾。这恁的当时哦，足好诶。哦，啊，这伫2009年12月15日，日本天皇甲习近平见面。你问讲要甲日本天皇，唔是讲啊，我今日要来甲天皇见面，就要见面呢 ？No， 系爱经过有关单位安排，才会当甲伊见面。啊，但是习近平伫2009年迄第12月15日访问天皇，是要讲安怎？伊当这时是要去做总理，要做总理的时阵，伊甲天皇讲：，阮即马吼经济有较好啊。啊，是毋是你天皇会当从台湾来卖阮？天皇甲因安怎？阮皇族啊，皇家世袭，阮无得卖物件。哦，伊甲因安尼嘛。啊，伫这个谈论当中24分钟尔。哦，习近平偏啊懵的就对啊。啊，人都卖啊，无卖安怎？啊，要战争呢，无来过。哦，对不对？哦，这就是阮屏东机场啦，哈、哦、，PC-3，哈、哦，这反潜机，啊，这是美军，哈、哦，来到屏东机场降落，由美军的机师去接机的，这可能，还搁在骗，啊，这台是啥？这台是模型飞机呢，当然伊会当去你啊。那袂当去哩，啊！这是骗恁恁家知影啦，骗光阮就骗袂去啊！哦，这是网络，阮就拢随知啊！哦，啊，电视调安尼甲你骗的啦！哦，恁所以讲哦，恁伫法律，恁也读过清楚，这个逻辑啊，包括你伫生活当中，你拢运用得到。这看有啦吼，茫阁困呢。爱小我觉醒一下，吼、哦！啊，咱正常着啊，是要创啥？这张身份证，咱迄个国民身份证啊，是咱伫境内要用的尔。啊，咱签这张是要创啥？是有国际身份认定的，诶，这个证明。啊，这张
请这张就是要来请咱这个领这个旅行证件啦，缺不达克本这张的啦。安尼你敢知影？吼、哦，这个是这张是国内用的尔，啊，有的人佫会解读呢。啊，我要出国啊，我请来买创啥？哦，你直接听了哦，是啊，你啊气死人啊！啊，迄种哦，拢做中国人好啊。哦，啊，伫遮，因为咱哦时间还佫有诶，吼、哦，咱台湾未来要安怎行？大家敢知？台湾民政府是根据这个战争法的组织成立的，吼、哦，咱是以法律。在美国的军事政府下成立的民事政府，就是民政府，要求主要的占领权国，吼，就是美国军政府直接爱亲身来占领咱台湾，结束中华民国的代理占领，啊，咱免用武力，吼，像安尼，我若讲讲的讲，听听的讲，啊，甲着个牙刀牙枪的。哦，咱唔免，因咱用这个笔就好，就是咱的法律。咱这个笔就变刀较来，变枪支较尖啊！啊，这个笔非常重，嘛足歹拿，即落咱必须要拿就好。啊，咱要创啥？咱出这个嘴，等伊甲咱的亲戚朋友甲伊讲，那即个较少年的，吼、哦。啊，较有这个意识的，赶紧，因这是机会嘛，全部介侪人啊。六月、七月、八月、九月，这就非常惊人呢。恁真在座可能老伫六十岁，你啊想，秘书长为什么讲，即期后礼拜的高级班，恁若无提早报名，会爆满呢？这意思你敢听有？您可能听无啦，但是阮就知影，哦，可能这个缺要达克们啦，这个旅行证件已经要落来啊啦，安尼咱有欢喜无？有哈、哦？咱上重要就是要领这张，是国际认定的，这张就是代表咱的身份，因为咱真无国证嘛。咱就是要领这个身份吼，要领这张身份证来证明咱是有国籍的人，吼、哦。啊，因拄啊，透早来的时阵，我有一个问题啊，我问请示咱的秘书长，咱这个福尔摩沙基金会基金会，因咱不是国家嘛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个是加上签的，因咱不是国家，哦，啊，所以讲，伫这部分，咱必须先搞回答讲，哦，这美国有甲天皇签好，哦，以后咱认定台湾民政府接到政权，咱认定就会使，哦，这是99年，过99年，伫咱内湖，哦，这是亚洲的军事基地。第二点就是美国有关单位爱辅导本土台湾人自治，这个自治啊，即我有写一个 autonomy， 这个因为有足侪人啊，认为咱用这个自治，这个自治顶管是算独立的，你顶管无人啊，但是这个 autonomy 这个就无同，这个意思就是讲代表。你的顶权，还有一个主权，就是一个宗主国。吼、哦，伫伊这个架构下，吼、哦，你当咱会当家己主的，这个恁听有啦吼、哦，这足重要呢。哦，啊，台湾呢地位正常化，哦，是日本甲美国因这两方面会当做解决。当然，伊占领。
我要占领到当时，这是由美国家己做决定。哦，爱等候伊个总统宣布，以及伊个参议院开会通过宣布，这两点宣布了哦。哦，讲啊好，互恁家己去组织，安尼，呾将这个政权交日本天皇，咱迄阵都已经倒转去大日本帝国。诶，这个台湾人诶国籍啊，咱诶客国籍都是红色诶啊。吼、哦，安尼直接这方面恁有了解啦吼、哦。你茫阁讲咱，我们是中国人呢。恁有来上课上课过吼、哦？你爱一定爱，这是足千真万确诶。咱是大日本帝国诶台湾人。哦啊，台湾地位正常化。哦，这个咱都也讲过，台湾未惊向共产的国家，这是美国的总统，哦啊，甚至这个有关单位，甲咱秘书长讲，咱未当惊向共产的国家。第二点，台湾未甲中国统一，为什么？美国？当时是伫古巴1898年占领的时阵，伫1890年两年时间就去独立，但是整个人民的共识无够遐，所以讲伊迄个卡斯楚，哦，这个共产的国家，甲伊推翻，政权甲推翻。哦，古巴的民政府，迄个这个卡斯楚的共产国家给推翻，了惊上共产，所以讲美国有一个失败的经验，台湾遮未当阁有这个问题，啊，但是台湾的惊带一个土匪啊，伊嘛是一足惊就是惊呢，所以讲伊在行的脚步，伊非常的小心，哦，非常的小心。台湾伫遮是伊个经济核心，伊个利益足大诶。打即个台湾海峡就好，你若成为中国诶内陆啊，打即个台湾海峡啊，日本就第一个就先倒啊。哦，啊，第三就是台湾民政府，哦，咱伫即个迎新会内底诶迄场文告，咱都有写。咱来为百姓设想谋福利，吼、哦，咱拢爱处处爱为民来设想。台湾民政府接到政权，咱来替咱的百姓，吼、哦，咱在座啊，拢是一级的主管，你免烦恼啦，你嘛免烦恼讲啊，我二百无介济呢，啊，我做土水的尔，啊，我油擦的。哦，还是做肉的，你拢唔免烦恼。这学历，台湾民政府无管你啥物学历，只要你认同台湾，认同咱的法律的论述，这就是台湾民政府的精英。你讲对不对？哦，啊，即马来。这是一个历史的时刻，要讲这个历史的时刻的进程啊，我要来分析。伫美国的军事家内底，哦，伊的评论啊，世界上强的武器的制造者是虾米人？哦，日本这嘛是对啦，哈、哦，这是日本是伫第一次，第二次世界大战。进程是基本无唔对，但是即马上强的国家就是美国嘛。啊，日本呢是排五名来，请问各位，咱是啊、哦、对来啊，这个中国伊排名伫前几年啊是排名世界第24名，但是这几年啊有小可提升啦。啊，请问咱是有上占领？美国嘛，哈，啊，咱的母国是虾米人？
啊，咱在行啥？对不对？伫西方有上强的国家，伫东方嘛算上强的国家。啊，咱敢有在惊？咱唔免惊啦。伫第二次世界大战，中国连舰船嘛无，防空堡垒嘛无呢。啊，你也想讲咱日本啊，这个、大日本帝国伫第二次世界大战。伊战败了，伊就有29只的防空堡垒呢。你甲看，啊，68年、69年啊，但迄间买一只中国的，哦，叫做瓦纳良号，哦，瓦克良，嘿，瓦良共和的啦。啊，即嘛来个改，讲安尼唔好听，改苏兰号，啊，苏兰号台语变哪讲？安尼嘛无好听，即马过来改一个辽宁，辽宁，我讲你免哪改嘛。含一个迄个飞行机的甲板啊，迄个甲板你都无在条通啊做啊，啊迄个拦截绳啊，伊即马吼，我那安尼几啊改啊，伊即马看人安尼，安尼伫降落吼，有咧锁啊高调，哎，嘛要试看嘛，载几啊只落啊。啊，都挡袂掉啊！你爱迄个拦截绳啊，苏联嘛卖卖伊啊，哦，啊，日本佫较卖讲，美国嘛无爱卖，啊，挪威有，都有法国有卖。你茫看这，迄飞机落来安尼降落，迄爱几栋的咱呢？你但迄条线安尼爱甲高调的，啊，无就大家嘛在对海落，对不对？啊，你甲想，你一个国家无在调它制造引擎。你无法当做着，你逐遍拢敢买？我请问你，诶，国家会当偌强啦？大家用逻辑去甲想就好。啊，为啥物美国伊唔敢卖日本？伊若卖日本，日本佫改造过，佫比伊美国佫较好。所以讲，你也看咱的车就好啊。哦 ，Toyota 伫伊美国。诶，市场有在条伫伊美国车甲拍倒诶，你甲想？哦，啊，咱以后啊，咱秘书长嘛讲，咱着农业针对农业着好。咱只一年三收呢，啊，日本才一年一收尔。哦，啊，咱有山啊，哦，咱拢用高油机诶，还是迄个台东诶雪茄，我像迄一粒像囡仔头安尼向大粒。哦，咱一粒。大家换一台电脑，哦，因咧伫遐拍卖场，迄山啊吼，伊足爱食咱遮迄房山迄艾文啊，艾文，嘿，迄足芳个呢，啊伊个咯，拢有山风在烤哦，吼，迄啊嘛足甜足好食，迄一粒伫因咧，迄个置物柜、迄购物柜吼，啊电费拢点无到，迄一粒20000块个。这个迄落日票呢？啊，咱遮逐日嘛有机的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讲，咱就针对农产就好。哦，安遐都落雪无法度嘛。哦，啊，咱遮的雷蒙，像阮九如、甲你讲的雷蒙的迄个酸度是上界悬的，啊，有够芳，有够好食。啊，这嘛足贵呢。哦，你若伫北部遮买，一斤可能要40-50块。我听到已经高30-30外嘛，吼、哦，50啦吼，啊个往来，伫阮伫日本吼，伫迄个巨蛋啦、啊，咱咧拢伫巨蛋诶即六星级诶即饭店店馆，啊，应有尽有，吼、哦，有够好食诶，我唔敢食伤济，因帝王蟹哦，头一暝去。有人食11盘，因咱200，咱秘书长拢着加报，常甲人讲啊。你着讲鱼吼，但你呾食迄帝王蟹38000，那伊讲10000外块，你着偷偷转来啊。大家伊拢伫遐摆，我伫遐摆，呾看迄服务生着已经胖3盘，诶，迄帝王蟹，啊200几个，你也看爱偌济，啊应有尽有，迄着六星级个呾有。啊，但是我较巧，因为我甲迄个日本个迄个老师吼。鱼的，伊讲，南啊南啊，你着爱食咸鱼，
啊，我唔知啊，咸味咱遮都有啊，但是你咸味是用吹，有够香，有够好食，啊，佫袂作死咸，我一边一早拢食五袋。啊，甲秘书，哇，真正有够好食，哎，讲了拢会流嘴气喏。啊，恁家己就知影吼，恁家己应有尽有啦。吼，迄真正是吼，啊，伊足好咧。所以讲吼，迄日本啊，台湾戏啊，迄司机吼，伊足准时的，那透早，好啦，哎呦，奥利马斯拢伫门机啊，安尼一一甲你欢迎。哎，你嘛有讲，我戏伫啊五工，毋捌看到一个混杂啦，还是包特品，你看袂到啦。这叫做是国家，这就是人民的素养，有够遐。若要看真真正的国家，你就是爱去日本。哦，啊，这因剩了阁无介两三分钟吼，来吧，讲这个关键的人物甲关键的事情，这个关键的人物是虾米人？各位知影无？哈？有的人讲，咱秘书长其实掉一半尔啦。上重要的关键人物就是各位啦，各位才是关键的人物啦。因为当咱秘书长嘛无法度啊，干毋是呢？一定得爱咱各位，吼爱共同团结。啊！咱要做啥物代志？咱即代，咱知影遮历史了后，咱一定爱将流亡的政府，甲伊结束伫台湾占领。咱的下一代，伊无权利啦，伊嘛无迄个资格，佮受到流亡政府的即个扭曲甲欺骗。咱的下一代应当爱过着快乐、美满、幸福的日子，你讲对不对？啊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今日特别到这来结束，非常感谢。啊，各位同学，咱下课休困，这节课休困二十分钟，休息二十分钟，3:50开始上课，3:50。